怎么样？我说你行吧？你还说，你知道我冒了多大风险吗？你得赔偿我精神损失费啊！精神损失费是吧？走。去哪？我能赔给你最好的精神损失费，就是今天观众的掌声。哎，走。我真不去。走。呀，欧阳。大家好，我是欧氏集团副总裁欧阳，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们的新品发布会。站在我身边的这位，就是这次发布会的首席化妆师林美雅小姐，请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为她这次精彩的表现鼓掌。安迪的事情，你们公司打算怎么处理？如果按照正规的流程，公司的法务部一定会追究他的违约责任。不过我们今天的发布会办得这么好，我想欧阳他应该不会再追究了。今天早上我出门之前还跟他通了电话，他那会儿正准备出发，所以这事儿真的很蹊跷。安迪到现在都没有接电话，我联系了他所有的朋友，安迪都没有联系过他们。你说他不会出什么事儿吧？那这样吧，不管安迪先跟谁联系，我们俩都要第一时间通知彼此。如果到晚上，安迪还是没有出现，我们就报警。林美雅，今天的事情我要谢谢你，你的妆面真的很出色，我也为我之前的态度向你道歉。你千万别这么说，我还得感谢你呢，谢谢你配合我们。其实我今天心里也肝颤，我纯属是赶鸭子上架。你也太谦虚了。哎，你在法国学的是化妆品研发，不是应该整天待在实验室吗？难道你们还有化妆课啊？可即便有化妆课的话，你也应该学不到这个水准吧？我在法国留学期间，我的导师让我在 Peter Simon 那儿给他做了1年助理。Peter Simon， 你说的是法国著名彩妆大师 Peter Simon 吗？是的，他是我导师的朋友。我的导师希望我对彩妆有更深入的了解。哇，真想不到你还有这样的经历。要知道，在时尚界能够坐在台下开一场 Peter Simon 的秀，就已经是一件值得到处炫耀的事儿了。难怪你的妆容让人无可挑剔。哎，你就没考虑过做化妆师吗？我还是喜欢待在实验室里。可你现在既没有待在实验室，也没有待在化妆间，爱情的力量真强大啊！没有 ，Grace， 这个你真的误会了，我真的不是欧阳的女朋友。那上次那合作真的很愉快。哟，哎呦，徐总，欧总，别来无恙啊！你身体好吧？还好，还好，还好。徐总啊，我来介绍一下。好，这是我的儿子欧阳。欧阳啊，这是你徐叔叔。徐叔好，您就是思雨的父亲吧？我可真是要感谢您了。一直听思雨说你啊，非常的优秀。哎，今天一见，果然是一表人才。不是你们这，爸，徐叔叔的女儿就是林美雅在法国的挚友徐思雨，而且这次活动她也是鼎力相助。现在都是年轻人的天下，我们也只是尽点微薄之力而已。以后的路还得靠你们自己走，自己闯。徐叔说的对。哎，
我怎么没见到林美雅啊？我女儿的好朋友，我还没有见过呢。爸，叔，你们先聊，我去把美雅找过来。好，好，好。老徐啊，来来来，坐。哎呀，真是挺长时间没见了，可不是吗？我了解欧阳，他虽然孩子气，却很有责任感，但他有一个致命的弱点，就是怕麻烦。我跟他在一起2年，就是因为懒得违背他爸的意愿而跟我分手，连分手都怕麻烦，一个电话就完事儿了。可他在你这儿却非常喜欢制造麻烦，他为了把你留在身边当秘书，宁愿和他爸他姐翻脸。你就没想过这是为什么吗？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他把我留在他的身边当秘书，完全是为了让我给他当挡箭牌。挡箭牌？挡什么 ？Grace， 林美雅，你们这2个不要脸的女人凑在一块儿聊得这么投机，是在交流勾引欧阳的经验吗？哟，这么多年你倒是一点都没变啊！怎么从日本留学回来了？别给我提日本，当年要不是因为你，我也不可能去日本。他去日本跟你有什么关系啊？可能他自己觉得跟我有关系吧。当初欧阳实在受不了他，就跟他说，只要你去日本留学，并且顺利拿到毕业证，回来我就娶你。没想到他还真信了，我就想不明白，你说黎东那么优秀，怎么却有像他这么一个妹妹啊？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哎，李薇薇，这是会场，千万别闹，别闹！给我起开，这跟你没什么关系。哎，我就不明白了，欧阳怎么会看上你这么个满脸玻尿酸的女人？下巴、鼻子、颧骨、眼角全都动过。哎，你除了个儿高是真的，浑身上下还有一个地儿是真的吗？就你这么个人造人，还有脸跟我面前谈论欧阳？你这个贱人，敢打我！别打了，薇薇，我打死你！你这个贱人！松开！松开！我早就说过要把这个林美雅赶出公司。之前在公司大堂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大出洋相，这次不仅仅是跟薇薇啊，还把 Grace 也牵扯进来了。爸，之前欧阳多少次因为这个林美雅跟你和我又吵又闹的，这些也都算了。现在我弟弟竟然因为他被砸得生死未卜的。不，你胡说什么呢？什么生死未卜啊？怎么说话呢？啊？你给我说实话，
今天这件事情是不是你挑起来的？当然不是啊，我就是刚好路过，我看见格瑞斯和林美雅他们俩在打架，我好心过去劝架，结果他们俩就联起手来把我给打了。我哪知道那个大牌子会突然砸下来啊！你再说一遍。我说的都是实话，你让我说多少遍，都是这么回事儿啊。对不起啊，哥。我今天不应该偷偷离开老店，我现在就回去还不行吗？欧阳这边有什么情况，你一定要第一时间给我打电话啊。董事长，欧阳他怎么样了？对不起，对不起，董事长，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想在这儿看见你，你给我滚！医生，我儿子怎么样了？没事儿，这要搁一般人啊，肯定砸个够呛。但是您儿子的身体素质啊是真好，也就是晕了过去，这会儿已经醒了。我们可以进去看看他吗？进来看看。疼吗？让你受委屈了。今天这件事情一定是微微挑起来的，你不用过多自责，这不是你的错，知道吗？小李说，现在谁对谁错真的一点都不重要。欧阳，他要是死了怎么办？他万一死了怎么办呀？放心吧，欧阳呢，八字五行俱全，阴阳平衡，不含冲煞，命硬得很，所以这一次他也绝对不会有任何事情。你为什么那么肯定？我会算。你别跟我开玩笑。好，不跟你开玩笑。刚才医生跟我说，欧阳已经没有任何事情了。是真的吗？医生是怎么跟你说的？医生说欧阳的身体素质啊，好的不能再好了。刚才只是晕倒了，没有任何其他事情。这会儿呢，他已经醒了。好了，不用太过担心，我会去找薇薇，把整个事情调查清楚，还你一个清白。
喝口水，别挨惊。谢谢你，小栗叔。慢点儿。他竟然把他按到地上了啊！这也太凶悍了吧！你看这，你看这，还打上了。你看，你看，这是三个女的一台戏啊！就是。儿子，你现在感觉怎么样？妈，我一点事儿都没有，好着呢，放心吧啊。林美雅呢？她怎么样了？你都这样了，你还想着那林美雅？已经有人把林美雅打架还有你救她的视频都发到网上去了。你知道网上怎么说吗？说林美雅是狐狸精，你跟她前男友一起去救她，都是被她蛊惑。什么？爸，这个林美雅必须立刻开除，不能再耽误了。自从她进了咱们公司以后，这已经出了多少事情，我们绝对不能再这么容忍她。姐，这件事跟林美雅没关系啊！你闭嘴！伯父、伯母，薇薇呢，本来应该在我们离家老店打工，可是今天突然间到了发布会的现场，我想，她跟这件事情一定有着联系。背景板的掉落纯属意外，欧阳也只是刚好到了那个位置，救林美雅纯属本能。所以大家不要被网络上这些谣传影响了心情。叔叔您放心，我现在就去找薇薇，把整件事情问清楚。李东啊，谢谢你了。应该的。好好休息。爸，那我也先回去了。回去我联系一下公关和媒体，赶紧让这场风波过去。嗯。行了，咱们也走吧。今天晚上文清的酒会，你收拾收拾，换件衣服。我不去，你那些酒会有没有我在都一样。我要在这儿陪儿子。他已经没事了，今天晚上酒会挺重要的，我们两个必须同时出席。走吧。啊，你就去吧，我已经好了，没事了。你看，我一会儿啊起床就回家了。你真没事了？真没事儿啊。好吧，那妈呀，去演贤妻了。小蒋，你在这儿陪好他。您放心吧。走了。林美雅有没有事？她受伤了吗？她看上去并无大碍。你刚才昏迷的时候，她有来过，哭得很伤心，想问你的情况，但是什么？被你妈打了。什么？她打她干嘛呀？她人呢？她已经走了。手机。我现在给你办理出院。不用，我怎么着也得留这儿观察几天吧。你没事先回去吧，啊。好。喜欢你就像是某个雨天里的气息，干干净净让我很安心。
你怎么样了？你怎么样了？跟在你身后，心跳无名，不规律，原谅我没有。对不起，害你妹我受伤了。谢谢你今天救了我。牵我的手，我会逃避，还是我没有吸引你的魔力？你干嘛呢？我听小黎叔说，你已经醒了。那，你说句话呗。来307。护士说再观察半个小时就能走了。没事了，那家里见。欧阳，你怎么样了？头疼不疼？疼。从现在开始，你千万别让我生气。哎呀，也别说反驳我的话。医生说了，我不能生气，要不然我这头就更疼了。好，好，好，我不惹你生气，我不说话了。你好好休息，我不说话了。不说话也不行，医生刚才说了，我这头啊，得听好听的话，吃好吃的才能好。我明白了，你是不是想吃小江南的醋排虾饺阳春面？再给你来份油淋仔鸡，我现在就去给你买。行动力够快的。Grace， 林美雅，你们这两个不要脸的女人凑在一块儿聊得这么投机，是在交流勾引欧阳的经验吗？哎，我就不明白了，欧阳怎么会看上你这么个满脸玻尿酸的女人？所有的视频都在这里，不对着你。眼角全都把这段视频拷给我，没有我的允许，绝对不允许外泄，明白吗？好的，李总。喂，小赵，把黎薇薇接到酒店等我。对，现在马上告诉她我要见她。哥，欧阳他怎么样了？欧阳他没什么事情。我就知道他不会有事的。哥，你能不能把我的手机还给我呀？你找我还得给司机打电话，多麻烦呀！
我就知道你不会对我那么无情的。打开手机相册，看看最新一条视频。Grace、林美雅，你们这两个不要脸的女人！网上不知道是谁发布了一段断章取义的视频，现在所有的舆论导向在一边倒的批判林美雅，所以我调取了这段视频。视频中显示，一开始林美雅和 Grace 在正常的交谈，而你突然间出现之后，对他俩恶语相加。之后你和 Grace 打了起来，林美雅从头到尾只是在一边劝阻，并没有他什么事情。所以他根本不应该承受如此巨大的舆论压力，更不应该替你背这个黑锅。那么我要求你在微博上向公众澄清这个事实，并且公开地向林美雅道歉。我为什么要向他道歉？大家攻击他是因为他本来就是个不要脸的小三儿，说明公道自在人心。我才是欧阳的未婚妻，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了。请注意你的说话态度和用词。你心里很清楚，欧阳从来没有把你当成过他的未婚妻，好吗？你一次又一次地把欧阳身边出现的每一个女人当做你的情敌。你认为欧阳不爱你是因为他们吗？你错了。你一次又一次的胡搅蛮缠，你认为你就可以打动欧阳吗？那么你更错了。薇薇，爱情不可以用假，而是要用真心，好吗？我怎么没用真心啊？我这颗心从里到外全部都是真的。好，那么就用你的真心，真诚地向林美雅道歉，向这个事情被波及的每一个人道歉。我相信，欧阳在看到你的态度之后，会选择原谅你，好吗？小蕊，其实帮他挡那一下，代表不了什么，也毕竟是条人命。换做别人我也会，但既然那个人是林美雅，就当我还他们恩情。毕竟他爸爸把我当儿子一样养了20年。我的心只有那么大，里面装的都是你。大家好，我是这次欧氏集团新品发布会现场参与争吵斗殴的当事人之一黎薇薇。由于我的一时冲动，对林美雅的名誉造成了损害，在这里我向林美雅郑重道歉。同时，由于事件发生后我的一时犹豫和冲动，对欧氏集团的名誉也造成了严重的损害。在这里，我也表示深深的歉意，希望大家转发这条视频，还原事件本来的面目。谢谢大家。活该！现在知道道歉晚了。这件事情你也别太跟林薇薇计较，
展板也不是他弄到的，真要追究责任也得找展商。你还替他说起话了？要不是他无理取闹跟你们打起来，能有这么多乱七八糟的事吗？那你拿我当挡箭牌，人家肯定把我当眼中钉啊。他现在不是已经发表了公开声明向我道歉了吗？咱们的业绩不降反升，你的位子也坐稳了，这不挺好的一件事儿？这个看出来砸的不是你啊，但砸的不是你，骂的可是你啊。对于这种莫须有的谣言，我从来也不在乎。你不在乎，我在乎。你为什么要在乎？对啊，我为什么要在乎啊？他们说你是小三儿，那不就是说明我跟黎薇薇是名正言顺的一对儿吗？啊！再怎么说，黎薇薇也是小黎叔的妹妹，这次多亏了小黎叔，要不是他找到了最原始的视频，还不知道这件事情会有什么样的结果。是啊，得亏这次有视频监控，要不然你将永远是个小三儿。我呢也会被踢出公司，我要是被踢出公司了，那你也就失业了。哎，我要不是看在黎东的面子上，像黎薇薇这种女孩，永远都别想靠近我。失业我倒不怕，小黎叔他跟我说过，如果有一天我失业了，我可以去他那儿上班，薪资跟待遇都不比你这儿差。我不是，这破苹果吃的我头疼，我饿了，饭怎么还不来？那我去催一下。不用，你去外面给我买，我要吃大餐。要不然你出院算了，医生早就说你可以出院了，你都在这赖了好几天了。出院，我请你吃大餐怎么样？谁说我可以出院了？我还难受呢，我头疼。你赶紧的出去给我买大餐。好，我现在就去给你买大餐。原本我看你表现良好，想着这个月底就还你自由，但事实证明，光洗碗对你来说太轻松了。从现在开始，你的工作内容不只在局限于洗碗，你还要参与卸货、备菜、打杂等工作。如果在这期间你再出现类似的情况，那么我会想尽一切办法把你发配到非洲。到那个时候，你再想回来，可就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儿了。总的来说呢，我们集团近期全国的铺货情况良好，仓库方面也没有库存的压力，线上和线下的销售总额比去年同期增长了将近有15%左右。这次欧阳负责的发布会，我是看过，我觉得不错，啊，大家怎么看呢？啊？虽然之前出了黎美雅事件，但是黎薇薇的致歉，也把整个舆论的导向重新带回了正轨。最重要的是，公众通过对整个事件的密切关注，无形中提高了我们产品的热度。啊，欧阳曾经当着你们的面说，如果这次活动不能成功，他就主动离开公司。我们要知道，发布会举办的最终目的，是为了服务我们的销售，服务于集团的利润。现在的结果大家也看到了，啊，新品销售的情况是非常好，啊，所以这句话我就替他收回了，啊。董事长，虽然这次活动的结果是好的，
但是林美雅在这件事情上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您看该怎么处理？以后像这种小事，就不要拿到高层会上说了，你自己看着处理就行。好。下个月我想召开一次股东大会，欧总，你安排一下董事会的召开时间，啊，如果没有别的事儿，可以散会了。散会。哎。你说现在公司也没出现亏损，股东人数也没变化，你爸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开股东大会？欧阳负责的案子成功了，他当然可以名正言顺的在董事会上把欧阳提为执行董事。这个我当然知道，我只是奇怪这个时间。这个时间很奇怪，明明还有几个月就是年度股东大会，到底是什么事儿让你爸那么着急，非要现在就把欧阳拉进董事会？不过你也不用太担心啊，欧阳想进董事会呢，至少有1半的股东要同意。我爸一定都打过招呼了，也就是走个过场。想想办法，事在人为。大志这个混蛋，他还学会了在外头包二奶了，包就包吧，还要和我离婚，离就离吧，房子车，钱都在他手上攒着，一离就变成我净身出户了，我这辈子算是瞎了眼了。志红啊，我觉得这事儿啊，我再找大志去聊一聊。你们俩毕竟是有感情的，干嘛这事儿非得闹到法院上去呢？来，先吃。哥，我没钱了，你说就靠我内推那点工资，哪够我活的呀？不知道，我现在每天点个菜，叫个外卖都不敢点有肉的。别哭了啊！别哭，来，这钱大人啊！谢谢哥。谢什么呀？我觉得这事儿啊，我还是找大志再聊聊。大哥，你听我的啊，千万别找他。这事儿我已经想好了，就我们俩自己解决，而且怎么解决我都想明白了。你就让我跟他自己办吧啊。